学员们把钢盆放在电子秤上，仔细放上面粉、糖粉等制作面包的基础配料，再放进搅面机里搅拌，整形后成为一个光滑的面团，再放入发酵机里等待发酵。希望区公所多办一些这种课程，我们很爱上。对啊，然后学到很多东西。内湖区公所为了让更多新移民朋友增加学习机会，特别与当地的烹饪教室合作，举办烘焙丙级证照班，包括中国、越南、缅甸、菲律宾的新移民共同参与，努力学习新技能。属于一个技术性的证照，然后它又属于国家考试，所以基本上他们都会要有具备一个程度的一个能力。那当然，它就是会是一块敲门砖。我们去年也有替那个上那个女士的减法班，那我们今年9月呢，想要上替男士的减法班，就绅士的减法班，也欢迎大家新移民来多多参加，多多报名。虽然许多专业的烹调词汇以及用具的使用方式需要讲师加以解说，但这些新移民朋友仍然相当努力的学习，希望学习后能认真考取国家证照，未来能用烘焙技能开创一片天。记者张华成报道。